在咱们的理想车上有一个安全隐患，理想车主你知道在哪里吗？就是在咱们的主副驾驶的座椅下方各有一个空调出风口，它这个原厂没有做任何保护，缝隙非常大，而且和地板是一个齐平的状态。像我们后排乘客脚底的沙石，还有小朋友的玩具零食，一旦滚入这个出口管道里面，就会产生一响异味，想把它清理出来，要把整个地板拆掉，又费时又费力。所以我们新车提回家，这款出口保护罩一定要给它安排上。它这个使用方法也是非常简单，它背后采用的是无痕胶，我们只需要4条背胶，然后直接往里卡就行了，非常美观贴合，有效避免杂物进入，同时不影响正常出风。我把链接放在视频左下角了。